来自大台中的哈，各位来宾大家晚安，欢迎你们来到我们这个部落哈，辛苦你们这一路，哇，从台中有的从台北，哦，这样子百里迢迢，不能讲千里迢迢了哈，千里太远，应该是百里迢迢哈，来到我们这个部落。那我们这个部落呢，是新竹县最远的地方哈。那我们这边部落叫做西光部落，也叫镇西堡部落，那也叫司马库斯部落，哇，那么多名字哈。那正常来讲，我们这个是大的镇西堡部落，可是最原始的名称叫司马库斯部落。你们一定会想说，司马库斯啊，是不是共赢哦？共赢的那个司马库斯部落，然后你们在对面的山是不是一样的司马库斯部落？好，我跟各位来宾讲哈，不一样哈，不一样的司马库斯。所谓司师有两种哈，也是刚刚有讲说。那我先介绍我们这边的司马库斯，为什么会叫司马库斯哈？这个司马库斯是泰雅语翻译过来的，它叫司马穆斯。司马穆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高山立塔加利树。以前我们祖先从南投仁爱乡一直迁徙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边有很多的高山立塔加利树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把这边命名为司马库斯，这样子汉文这样子翻译过来的。这样子也比较好记哈。为了跟对面的司马库斯区别呢，我们这边也叫大的镇西堡。你们就会想，镇西堡是不是有一个堡呢？跟各位来宾讲，没有哈。这个也是泰雅语翻译过来的，就叫做锦石部。锦石部就是镇西堡啊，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太阳光照射的肥沃之地。就叫做锦石部，锦石部，大家记起来哈。有很多讲说，镇西堡好像有一个堡哈，都跟各位来分享没有。那我先自我介绍，我的名字叫做瓦希，瓦希，瓦希是树藤的意思，泰山大的那个树藤哈，树藤。那我们这个部落，请问各位来宾。我们这边的部落是哪一族？你们知道吗？泰雅都有做功课的哈。那泰雅族，再请问各位来宾，为什么会叫泰雅族？哇，你猜？别急啊！为什么会叫泰雅族呢？那泰雅族这个呢，是日本人帮我们取的。有人想说，日本人为什么会取泰雅族啊？什么都不取呢？好，我跟你们讲哈，以前日本人要统治我们台湾，最难征服就是我们泰雅族人。我们泰雅族人比较凶悍，你们一定知道有什么雾社事件啦、包含我们这个尖石乡有一个李洞山事件，也是一样非常的壮烈。那我们泰雅族的个性就是比较。刚强，比较顽劣，然后为了什么？就是要保护我们这个领土，保护我们这个传统领域，不要让外面的敌人来征服我们。所以呢，日本人就非常的头痛。
不要看我，看嘛。
向，不是这边的，等一下，好，我先放下来，不要再紧张。两手握中间，哦，来，脚放到左脚上，好，来，拔起来，用力打，来，退手，来，退手，走，退手，来，用力打，来，退手，来，退手，来，退手，再来一下，哦，来。Hey!